锵锵三人行，只要世界不宁静，就有叶海林和宋小军来这儿。对，宋小军老师，我可知道你是海军出身，对，所以这事儿你给参详参详。对，韩国啊，这个天安号导弹护卫舰，对，1200吨，对，愣给炸成2截儿。对，这个你觉得是怎么回事？我觉得它这个自己内部爆炸的可能性偏大。因为其实原来有过这样的一个案例，就是舰艇自己内部的弹药库爆炸，迅速就变成2截就沉下去了，而且沉得很快。咱们看他们早期就是还没有经过公关包装的，他们那个舰长有过一段录像出来说我听着嘣的一声，然后我吓醒了，然后5分钟之后，他的一个士兵用铁锤把门砸开，对，他出去看到那个船尾已经没了。就这么快的下沉，可能还真不是说鱼雷。你比如说，咱们原来在福建前线打过国民党张江舰门号2颗533鱼雷，打的那个也就是1000来吨吧，也差不多这个舰沉得半天才沉下去呢，得折腾半天呢。就是说，如果说外部的爆炸物对它进行爆炸的话，那得很长时间。就是它即便是打漏了，水灌进来让它沉下去，这个得有一段时间。但是这次韩国这个对外表态一日3改口啊，对，一会儿说鱼雷，一会儿说什么水雷，一会儿说好像也有点暗示朝鲜那边有什么动静，但是又不敢明说，一会儿是内部外部。对，咱们听到了4种嘛，一种是美韩联合演习的时候用火炮把自己的船给炸沉了，那摆了乌龙球，对，基本上不可能，因为你要用炮去轰一个1000吨的船，你放心，没1天半天你打不沉它，你的所有的弹头得在水平面以上。那想把这船打沉是非常难的。那么另外就是说韩国这个朝鲜方面派了个像潜艇之类的发射了一个鱼雷，但是如果这个版本是真的，那韩国方面怎么办？你马上就得报复，你开战还是不开战？是啊，人家派了一艘潜艇把你的军舰都给打沉了，你说你不报复，这是不可能的。但你又不可能报复。所以那现在，因为现在第一绝对不会是朝鲜干的，朝鲜也不会说我这个时候给你一艘船为难干什么。第二就是韩国这个时候如果因为这件事情跟朝鲜开战，肯定是全面战争，他有打得赢的把握吗？对呀，毕竟它是个2万美元的国家，就是人均2万美元的国家，和一个人均可能没法统计的国家去打这个仗。这现在都在聊了，说是别看人朝鲜可能武器稍微落后一点，可是人家那个火炮，你的问题是你的首都啊，离才发现太近了。对，朝鲜那边据说是说1天之内能把这个首尔打到上世纪80年代。所以现在所有说是朝鲜现在发射的武器装备去打坏的船，韩国这个船全部都是反对党的声音。和这个就是这个民间媒体的一些声音，那么来自韩军方面的，他肯定不会这么说，因为你这样说的话，你自己怎么办？哎呦，现在这韩国民间可炸了锅了，这你可以看看这个照片。对，首先是家属不干了，这个叫这舰长叫崔元一嘛，崔舰长，对，说你有脸跑回来是吧？你怎么不死你也得救我们的孩子啊？怎么你跑回来了？这就涉及到一军舰伦理的问题了。对，舰长要以舰同沉的。你说这家属就不干了。到现在说46人失踪，估计是活不了了。应该是还说在密闭的舱里边，只要他们关上门，能待69个小时，沉到水里。对，因为它一旦比如说别的地方漏水，不一定是密闭的，只要是漏水了，进去以后，它这个舱里有空气，当这个水上把这个空气挤到一块的时候，这个韩话叫做就是气垫就能形成一个气垫。那么人呢，如果浮在这个水上，就在这个气垫这个层面上是能活的，活一阵子把氧气吸完了，然后就完了。咱们原来过去打捞沉船的时候也有这种情况，然后怎么办呢？一开始不好把他们捞上来，怕一动他们再死了，那么先用那个救生船给他们把氧气往这个气垫里灌氧气，有个管子不断灌。但是现在的进程是他先摸摸里边到底哪个舱里有这个气垫，有几个人在那趴着，现在是要找这个事儿，找不着，还死了一个潜水员啊，对。其实按理论上计算，如果还有这些气垫，氧气可能没了，因为你60多个小时没往里灌氧气了。你像我们过去原来青岛港有过一次，一个船沉进去了。也是撞了，有一个潜艇，咱们的潜艇跟巴拿马一个船撞上去了，撞上去有一个舱里搭了几个木板子，有一个人在里边，就在这个气垫里活着，不好捞的时候，上面就给那个氧气往里边给输氧，他就在一会儿还说我那个感冒了，就给送点药下来，就像这种情况呢，实际上是可以的。家属在外边闹，里边就必须得先找出来，就那些人不能接受我的儿子死了。
就刚才海林说的，人均2万美元 GDP 的国家，又都是独生子女，宝贝儿子，你说咋办啊？没错，所以这个崔舰长记者招待会，对不起，我活着回来了。对，这个军舰上有这一说吗？舰长你不能活着。对，就不是最后一个离舰的人。对，这不是军舰，商船也一样，商船时代就有这个规矩，就是说船长应该是最后一个离开。商船时代就这样。我们不是说过这个一个事情嘛，就是说这个军队招新兵，对，说看好你的被服和武器装。